欢迎收看陈老师陪你教数学。我们这一集是额外补录的哈，因为我们接下来要介绍这个指数函数图形，那怕说有的学生没有在第一册的这个多项式跟函数的部分学到函数图形的知识，然后那变成是在这个时候才刚开始学，那可能后面的东西会看不懂，在这一集做一个快速的补充，让大家比较能够看懂后面在讲的是什么意思。好，假如说我今天有一个函数图形 f of x 的函 y 等 f of x 的函数图形，它可以是一个随便的函数，任何函数都可以。那我们说它是 y 等 f of x， 我说它右移三单位之后会变成 y 等于 g of x。这样子，假设这个 y 等于 f of x， 我知道它是什么，它是比如说 x 平方减 x 加5好了，随便写的，三次，随便写的哈，不是我没有瞄的很准。那这样子说，右移三单位之后会变成 y 等于 g of x 的话，那请问 y 等于 g of x 会是什么呢？这样子。那我常常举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讲现在很多软体都有好多不同代码，比如说我学过这个 Word， 我学过 Word 2000，假如说 Word 2000 Office 2000，那这个学校老师有问说有没有人学过 Word 2002的，我想说我学过 Word 2000， 2002应该跟2000版本上没有差太多吧，对不对？我说老师我会哦，这样好。那假如遇到有什么不一样，在想说要怎么调整嘛，对不对？好，说不定某一个钮的名称改成别的了啊，对不对？好，说不定某一个钮的位置换到别的地方啊，这样子。好，那一样的道理哦。我假设非常熟悉 y 等于 f of x， 你任何 x 给我，我都现场算给你看。好，你给我11，我就把它算出来。好 ，f of 11是多少给你看？可是我完全不会 g of x， 假如说这样子，那老师问说有没有人会 y 等于 g of x 的，我就举手说我会哦，其实我完全不会。可是我听人家讲说 y 等于 g of x 的图形是 y 等于 f of x 怎么样，全部就是它向右移三单位的结果。所以虽然我完全不知道 g of x 是什么，可是我是这样想的，如果老师要我求这个 G of 17， 假如说这个点它是17什么这样子，老师说你告诉我 G of 17是多少，那我想说它呢本来在 f of x 那边应该是 x 应该是14吧，对不对？好，所以我不去算 G of 17， 我去算 F of 14， 算出来他们两个的 Y 值应该会一样。好，我这个出到17太难算了，容我换一个例子。所以如果这个位置是 G of 5的话啦，好，那它应该是原本在 F of X 那边是 F of 2， 对不对？好，因为它是右移三单位嘛。那所以说 f of 2呢，我把它算出来是8减2加5、那所以我就可以很肯定的说 g of 5其实就是11。好，那如果说今天老师问说这个 g of 4是多少呢，我就想说那你原本在 f of x 上面应该是4减3吗，你应该是 f of 1吧，所以我用 f of 1带进去是1减1加5是5，所以我就知道 g of 4也是5，对吧？那如果老师要算 g of 2，我就想说那你原本在 f of x 那边应该是 f of 5吧，所以它是负125加5再加5，负115。那这个图画的不好，不要太计较。好，所以我要说明的就是说，虽然我完全不知道 g of x 是什么，可是因为我知道它是 f of x 右移三单位的结果，
所以你只要想要求某个数字哦带进去 GeoFocus 里面求的话，我都把它怎么样，先减三，然后用 FOFocus 求，所以我就可以把它写成这样子。GeoFocus 所求出来的结果等于是同一个 X， 我把它减三之后用 FOFocus 去求。那于是你在后面的课程就会听到我说，图形右移三单位，哦，右移 n 单位，我们就会说这个将 x 以 x 减三取代。那也就是说，比如说我现在原本 f of x 是这样子嘛，它 x 以 x 减三取代之后，就会变成是x 减三的三次减掉括号 x 减三加五，然后你可以展开它，它就会是具有斐克斯的方程式。好，我们再来观察一下这个结果。右移 x 是变大 ，x 是增加，可是我这里反而是把 x 以 x 减 n 哦，更正哦，这不右移 n 嘛哦，这就不写三了哦，写 n， 反而是把 x 以 x 减 n。取代，而不是 x 加 n 取代。好，那它是有一个道理的嘛，就是说因为你的 x 你跟我有一样的 y， 可是你的 x 比我多，好，所以说我总是先扣掉这个 x 才开始去做计算嘛。也就是说本来那个买东西塑胶袋不用付钱，现在买东西塑胶袋要付，要给两块钱，那你一样带50块出门的话，你可以买多少东西，你是不是应该要先扣这两块，对不对？好，所以现在呢点，所有的点都被右移 n 了齁，是点来说是 x 是增加，可是我们反而是把 x 以 x 减 n 取代。那多做多操作其实并没有很难记，有的人想说哈，这样渐渐渐很难记，那都是做太少，有的时候就是因为做太少了才会变成一定要用背的，那你多做其实就不会需要用背的了。同样的道理呢，如果今天函数图形上移，好，我们画一个不一样的，好，我把它上移 n 单位，上移三单位，这样，那你可以想象，我原本假如过这一点，这个三五。我现在就会有一点是38，我现在我假如原本有一点是这个好负10，那我现在就有一点是负13。我现在假如有一原本有一点是7172，那我现在就有一点是75。如果原本我的式子叫做 y 等于 f of x。那我跟你说齁，我现在的这条式子就是，如果我把我的 y 都减3，就可以满足你这个式子了。也就是说我不管你里面是怎么算的，反正你7算出来会是2嘛，你3算出来是5嘛。我现在虽然说我7算出来是 5,3 算出来是 8， 跟你不一样，对不对？但是如果我把我的 y 都减 3， 是不是 就可以得到跟你一样的一组 xy？所以说我的这一个东西就是 y 减3等于 f of x。 好，那你就会说你就会看到我说上移 n 单位是将 y 以 y 减 n 取代，那如果是下移 n 单位就是把 y 以 y 加 n 取代，同样的刚才如果是左移 n 单位 x 是以 x 加 n 取代。那不过在 y 这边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说，因为我们写函数的时候都喜欢写 y 等于 f of x 是什么吗？所以我们这个 y 减3等于 f of x 呢，你会更常看到的是 y 等于 f of x 加3，等号两边同加3，把它搬到这里。也就是说，这个 y 以y 减3取代的这件事情，它可以被换成是函数的加3，
我们上面是写 n 吧，也就是说 y 以 y 减 n 取代，其实可以说我 y 这边都不要动，但是怎么样呢？把函数那边哈，最后加 n。哦，那我刚刚的意思就是说，有的学生会觉得，哇，这样变得好混乱哦。x 是 x 减 n 取代 ，y 的话是怎么样？函数加 n 呢？哦，那针对这件事情，我们两个方式帮助你去理解跟记忆。第一个，之所以在 y 这边会是加 n， 其实它还是减的，它是减在 y 那一侧，只是我们把它搬过来 x 这一侧，让它去加 n 嘛。第二个，我很肯定的跟你说，多做你就会习惯了。好，那就是说你现在已经知道它的道理了，你现在知道它为什么，然后你就是要多做。我们解释再多，哦，你不去做，最后你还是会忘掉。因为我常常在教这件事情的时候遇到这个情况，哦，尤其是就是说，如果学校老师在这一章他其实没有讲这件事情，好，比如说我在第一册的那个函数跟多项式就会讲，那有的老师他就是要放到指数函数台讲嘛，会变成说我讲过的东西，学生他因为没有在学校练习，他下一次再遇到他还是忘掉，他就会说老师你可不可以再重讲一次？但是其实关键不在于他不懂，而在于他没有去练习。好，那一样的东西，现在你懂了之后，其实接下来就是要去练习它。如果今天我有一个函数图形啊 ，y 等于 f(x) 过了7611。负二三和这个01.5哦，这四个点，哦，用这四个当指标啦，哦，然后呢，我们要讨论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刚刚讲 x 以 x 加多少取代 x 以 x y 以 y 加多少取代，哦，减的也讲了，那如果乘呢？如果我的 x 以2x 取代呢，会怎么样？哦，那就是说本来你要 x 要带1进去，你才会找到答案结果是1，哦，f of 1是1。现在呢你带1进去是多少，这个我们没有点啊，不知道，因为你带1进去会得到 f of 2嘛，嗯，这个我没有点，不知道，应该还是有那个值啦，但是不知道。但是我可以肯定的跟你说，哦，你现在 x 只要带 0.5 进去，因为乘2嘛，你就会得到原本的 f of 1，也就是1。所以呢，你的新图形呢会有 0.51 这一点。原本你 x 要带7进去算完才会得到6。现在你只需要带，因为你现在会乘2嘛，你只需要带 3.5 而已。原本你的 x 需要带负2进去才会得到 3， 你现在只要带负1就好了。好，因为它算出来就是原本的 f of 负2。那你现原本的 x 带0进去得 1.5， 现在还是带0进去，所以说这整个图形它最后会怎么样呢？它最后会比原本的图形压缩，左右压缩一半，所以 x 以 x 减2取代的话，图形会压缩，不是拉长哦，反而是压缩一半，因为你现在 x 不需要这么多了，那所以说它的图形会就好像你东西变单价变两倍，那你们能买的数量，好，是变成一半，对不对？好，所以说你现在 x 不需要这么多了，你就可以得到一样的 y， 那你的图形会压缩一半。那么注意一件两件事情啦，哈，第一件事情就是刚刚讲的。其实 x 以 2x 取代是压缩，你如果想要拉长，你反而是要二分之 x。如果你 x 以二分之 x 取代的话，那你的图形你想要得到 1， 不好意思，带1进去已经没有，不会是 f of 1了，你会是得到 f of 二分之1嘛。所以如果你想要得到这个 y 的值，最后算出来是 1， 你要带2进去。那你想要 y 的值算出来是 6， 你要带14进去，你要算出来是3的，你要带负4进去，所以你的整个图形会被拉长。其实跟刚才的这个平移有一点点像，就是说图形往右移 x 是增加，但是你在式子上面反而是要减 n。
图形拉长 ，x 的方向上拉长，反而是要除以2，压缩才是乘以2。那 y 的方向也是一样哦，如果 y 拉长，那 y 那边也除以2，可以吗？观察的第二个重点，仔细看，我的左右拉长不会影响跟 y 轴交的这个位置，因为你零带进去始终是零嘛，所以左右拉长的时候，这一点是固定不动的，这样拉开。而不是说把最左边固定整个这样子往这边拉，然后这一点会跑到这边来，不会，是把 y 轴这边固定不动。我们刚刚提到说，如果你上下拉长的话，如果我把它变高两倍，也就是7带进去会得到12，1带进去会得到2，这个2带进去会得到6，对不对？就把它变高两倍的话，那这样子的图形呢，会是 y 以二分之 y 取代。然后我们刚才也提过，通常这样子写的时候，有没有会把这个2弄到等号右边去？所以等号两边同乘2哦 ，y 等于两倍的 f of x， 也就是说上下拉长两倍哦。我们以我们刚才的说明，你可以理解它其实是 y 以二分之 y 取代。但是你也就可以进一步的知道说，其实它是把函数乘以两倍，把函数乘以两倍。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如果我有一个函数图形过31、过22、负26、负34和负6、负2，我们要用这个例子来说明，如果我 x 以负 x 取代会怎么样。也就是说你现在看到的这个是 f of x，y 等于 f of x。那如果我想要的是 y 等于 f of 负 x 会怎么样呢？好，那你想想看，我现在3带进去就不是1了，而是会得到负3的值， f of 负3的值，所以是4。所以我现在3带进去会得到的是4。然后我2带进去得到的就不是2了，而是 f of 负2的值，也就是6，所以我2带进去会得到6。反过来说，负2带进去得到的是 f of 正2，负负得正的是2，然后这个负3带进去得到的是1。本来我 f of x 用负6带进去是负2，现在我用负6带进去，我会得到正6的f of 正6的那个点，可是我这边并没有那个点，所以我现在如果带负6进去是没有东西的，反而是我带正6进去可以得到 f of 负6的结果，就是负2，所以我的图形会变这样子。那你就会发现怎么样， x 以负 x 取代是以 y 为轴左右翻转，这个在后面还会再介绍。那我们在这里就以这个图作为示范，然后说一下其他的结果。如果我把这个 y 以负 y 取代，我把 y 以负 y 取代，它就会变成以 x 为轴，图形上下翻转。那同时 y 以负 y 取代的话，就是这个负 y 等于 f of x 它就相当于是整个函数乘负号。那我刚刚说它会变成是怎么样？这个图形以 x 轴为轴上下翻转的结果，这样懂吗？就这个这样翻下来，翻下来，这是 y 以负 y 取代。好，还是刚才这个图形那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如果今天我把 x 以绝对值 x 取代，那会变成怎么样？那我拿到 x 用3带进去，算到的是 f of 3的结果1， x 用2带进去得到的是 f of 2的结果2， x 用负2带进去，结果绝对值了嘛，我拿到的还是 f of 2的结果2。那 x 用3带进去，结果绝对值了嘛？我拿到的还是1。
X 用负六带进去，得到的是 F 六，没东西，所以我整个图形会变成这样子。那于是你就会看到我说，哦 ，X 以绝对值 X 取代。图形会怎么样呢？好，左半 copy 右半，在这里注意一下哈，左半 copy 右半这件事情，原本的左半就不见了，就不要了，然后把右半抠过来。同样的，如果今天 y 以绝对值 y 取代，会以 x 哈为轴下半 copy 上半，它的图形会变成这样子。画这里，画一个小的。下半 copy 上半，上半还在哦。好，但就是把它扣一份下来这样。哦，那我们陆续后面都还会看到别的，包括这一张就是以指数函数跟对数函数作为例子来去操作它。哦，那也会进行更进阶一点的介绍，那么这集先介绍到这里。